Hello， 朋友们好啊！走，咱们出去哈酒去。有朋友叫我哈酒，上回人家请的客啊，来而不往非礼也嘛，我就找了个烧烤。夏天真的是到了晚上哈，吃点烧烤还是挺得劲的。真的，我现在感觉哈，这个阿斗有钱是真的好，各种的渗透。当然我也不大用啊，我也不大用美团，但是现在呢就习惯性的在阿斗上搜一搜，因为阿斗给的这个餐饮的折扣会高一些啊。找了一家。这个店呢，我还真看见过。就原来我不是好骑行嘛，往这个四宝山骑行，然后就在东四路，也就是东外环和那个人民路那个地方，哎，看见过这家店，啊，感觉是挺有意思的，叫岩洞人烧烤。它有个套餐呢，不贵，我们俩人吃啊，就团一个这个烧烤，吃着不够的，咱再单独要，然后来点小啤酒什么的，不就很快乐吗？对不对，朋友们啊？我穿这个样呢，主要就是为了凉快。我现在呢也不在乎啊，你说我胖说我什么的，我都不在乎，朋友们啊。以前一直跟大家说要自律，我觉得我行啊，我真的可以了。我这1年时间，胖了有个10斤左右啊，从160到170了。目前还能保持一个良好的长势，我觉着应该是问题不大啊，应该问题不大。我呢拍视频呢，纯就是记录生活，吃什么呀，玩什么呀，想到什么东西啊，都想跟大家去分享分享，做一个记录，做一个交流。所以我这视频要是按短视频的逻辑，一期能剪出好多个内容来，也就说明了咱不专业啊。我这个专业指的就是做视频的专业性，我一点都不想专业，我也不会定义成个什么吃播呀、探店达人啊，也不会定义成什么个知识类的，也不会定义成个生活类的。反正我的视频就如我这个人一样，什么东西都有，这才是人的一种综合性。朋友们，这边就是东外环了，你看多好是吧？现在绿化的都很好了。今天天还行啊，刚才出来下了一点小雨，现在就没事了。我为什么愿意记录呢？因为我们过的每一天啊，你如果不记录，等你将来回忆起来，它可能就是平凡的一天而已。你觉得没有什么东西，但是朋友们，你一旦用镜头把它记录下来，你可能不管过多长时间，你再拿出来看的时候，你都会发现，哎，那天我竟然有什么想法，哎，那天我竟然干了什么事儿。我觉得这个就太好了，朋友们，啊，真的是太好了。其实这个和朋友吃饭的视频呢，我的想法就是给大家看看都有些什么东西，然后简单的一做评价就完事儿了。毕竟我这人脸皮厚，但是咱得注意别人的整体的一个感受，对吧，朋友们？就是这家店啊，岩洞人烧烤，看着感觉还行，这个位置不难找，人民路走到东四路头上，嘿，就是这个岩洞人。刚才我进去看了一眼，哇，朋友们，别有洞天啊！我原本以为是个小店啊，你们看看吧，推开门啊，这边一点儿，然后往里走，你看老深了。怎么选择呢？找个凉快的地方，看看空调的风口在哪里。这个行，朋友们啊，霸占这个有利位置啊，就这儿吧。这个套餐给大家介绍介绍吧啊，猪五花、猪瘦肉、彩椒牛肉，还有羊肉串，一共35串。我觉得俩人吃也就够了。小饼、酱、葱，这个好，是吧？烤肠、板筋、甘蓝、鱼豆腐，再加上烤面包，79块钱。然后地方呢，人家主打的是一种风格化啊，跟那种外头的烧烤不一样，无烟炉这个吸烟设备，然后空调的风力都很足啊。我穿个背心吧，我坐着都有点冷。关键还有扎皮啊，等等咱们就要上扎皮，开始吃就行了。环境真的不错啊，挺适合这个朋友们在这儿坐着聚个会啊，有空调，夏天你也不怕，灯光什么也挺亮，哎，整体的感觉挺通透。人到了啊，咱们就烤上串儿。他家有2种扎皮，一个是青岛4厂，一个是青岛2厂。我也不知道哪个好，反正一样，等等咱们一样喝一个，尝尝怎么样。然后我这哥们儿给我带的这个酒是啥呢？烟台中亚的这个质保3边。朋友们，人到了年龄啊，你就得喝点这东西，你不喝不行啊，朋友们啊。其实烧烤咱说白了啊，之前我跟大家说，只要是正儿八经的烧烤，味道都差不了啊，这味道上没有什么好说的。现在咱就吃烧烤，看的就是一个环境，看的一个服务，各行各业其实看的都是服务。来点葱吧，来朋友们，朋友们，山东人扎皮，这不就当水喝、当饮料喝吗？对不对？你这么怂呢，真是哎呀，在镜头前咱们不能示弱啊！给你们看一眼，朋友们哈，
好的啤酒倒完了，这个沫很多，哎，不错。这是2厂的，2厂的便宜，2厂的这个呢24，它还有那个4厂的36。反正等咱们一样喝一扎，尝尝到底怎么样啊？哇，舒服啊！哎呀，太舒服了，朋友们。哎呀，尝尝这肉，尝尝咋样？肉没毛病啊！我只能这么说，朋友们哈，在我们这个烧烤城市，咱整天吃烧烤是吧？没有什么说是哎呀，觉着烧烤有多么的好吃，只要吃没毛病就是好烧烤。来，朋友们，小饼、葱、酱、肉串。啊，一卷一撸，没有什么所谓的谁家好吃谁家不好吃，光得罪人。咱不评论口味，对，反正就是环境挺好，围绕吃着行就行了。其实他家真是缺点蘸料，有点蘸料就好了。五花也不难吃，朋友们啊，朋友们，我说个结束语啊，我带个酒啊。其实这个烧烤这东西，真的在我们这儿哈，没有什么好说的，味道都差不多。只要说是不难吃，对我们来讲就是好烧烤，肉没问题，口味没问题。他家环境真的挺推荐的啊，小空调吹着，很凉快。对，小风吹着很凉快，有投影，空间也不错，也挺干净啊，关键是挺干净。哎，别的就没啥好说的了，真是套餐价格我觉得也行，35个肉串，再加上各种乱七八糟，可以啊。今天就这样吧，是吧？咱们就是沉下心来，好好的吃饭。来，朋友们，敬你们。来，还是补充一道吧，朋友们哈。这个2厂的、4厂的扎啤各要了一扎。我其实说实话，啊，2厂的24，4厂的36，我没喝出什么差别来，朋友们啊。但是呢，这个酒过三巡，哎，菜过五味，聊也聊了很多开心的东西，啊，包括很多不能在视频里说的东西，哎，都聊了一些，啊，做个总结吧。他这个套餐哈，70来块钱。78，好像是78，我觉得挺合适的。我们俩人吃，没吃了，这不还剩下这些东西吗？这个想跟大家说两句是什么哈？黄油面包片，烤一烤，真他娘的香啊，真香，挺不错的。就是整体来讲哈，这家店的环境，挺适合这种你想和朋友去聊聊天、说说话，能沉住气。起码它有空调，它不热。坐这儿真是吃吃喝喝聊聊天，哎，可舒服了。总体来讲，好评啊！今天真是好评，朋友们。然后这期视频就到这儿吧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